民众党主席柯文哲端午连假第三天来到苗栗，跟县长中东锦合体，两个人没有太多互动，只有眼神交汇。所以我们有感情哈，很轻松，很自然啊。本来就是朋友嘛。总统人选，我想还是要结合吧，看他们最后怎么样，我们再来做决定。中东锦笑说，跟柯文哲一直都是好朋友，不用刻意互动。两人同台，当然要尽地主之谊。柯P多次到苗栗，外界好奇是不是要来讨论合作。当然我们是希望蓝白合作，那站在我个人的立场，当然朱主席之前也讲嘛，要集合所有的力量嘛。中东锦镜头前不会言，支持蓝白合，强调自己目前还是无党籍，但心是向着蓝营的。因为现在我是无党籍，虽然是蓝营的大兵了哈，那当然我会走好我自己的路啊，我会坚持我自己的原则。蓝白合到底能不能成型，外界都很关注。整个动土典礼，柯文哲没有多说，开工也站在另一侧，在台下跟中东锦则是隔了一个走道，反倒是致辞时两度提及。那非常感谢中东锦县长，你知道吗？他是把所有的局处找来，你知道吗？不然的话，按照正常程序，说不然跑到什么时候才跑到？所以这个因为县长的大力支持。大家面前，柯文哲大赞中东锦，全场响起掌声。人在台下笑笑点点头。中东锦跟蓝营的裂痕还没完全修补之前，只要柯文哲一到苗栗，都留给人无限的想象空间。TVBS 新闻，陈义军、谢谷金、徐佑翔 ，SNG 小组苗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